明假期一年一度精選西藏桃花季嚟啦！對美野生桃花溝、大峽谷 VIP 包車、羊湖跑跑屋午餐，仲有復興號高鐵同全程醫護，奢華又安心。快跟住鏡頭出發！第一日由香港直飛成都，落地即入住機場內5星標準天府空港悅享酒店，翻舟車勞頓時間，好好休息。第二日呢，從成都飛往林芝，低海拔慢慢適應高原。對明特別安排 VIP 包車遊雅魯藏布江大峽谷，深入索松村睇春天第一場桃花雨。夜晚入住國際5星希爾頓，喺房間露台對住雪山飲杯熱茶。第3日朝早參觀喇嘛領事同公布原鄉桃花村，之後去魯朗觀景台俯瞰綿延林海。最後到達波密嘅加朗湖濕地公園，湖水倒影春日桃花超夢幻。第4日清晨睇海拔4800米加隆拉雪山，之後直奔成個行程最靚嘅波密玉許桃花溝，坐喺花叢中嘆下晝茶，真係超到唔捨得走。第5日上晝欣賞寧靜古香湖，晏晝漫遊魯朗國際小鎮，睇林海同雪山點綴成童話世界。第6日呢，坐復興號高鐵一等座去山南啦，行李直送酒店，輕鬆睇雪域風光，之後探訪西藏史上第一座宮殿雍布拉康，感受1000年歷史撲面而嚟。第7日直奔西藏聖湖羊卓雍措天上墜落人間嘅藍寶石，午餐喺羊湖泡泡屋邊食牛排紅酒邊睇湖景，正到詞窮。夜晚入住拉薩香格里拉大酒店，呢個係離布達拉宮最近嘅奢華氧氣天堂。第8日深度遊覽拉薩，由布達拉宮到藥王山觀景台，再參觀大昭寺同埋八角街，全程感受藏傳佛教嘅信仰力量。第9日飛返成都去寬窄巷子掃街啊！晚餐食紅頂焰火鍋，一邊睇表演一邊涮和牛。最後入住2025年新開嘅金融城英迪格酒店，帶住雪域桃花記憶滿足返港。清明假期一年一度西藏桃花季10日遊，包完全程醫護配油同氧氣供應 ，VIP 安排加奢華酒店，保證2026年3月4月出發。想體驗嘅朋友快啲報名啦！